我站在拿撒勒主耶稣面前，向丑陋污秽的我施予的那大爱，请不要从我的意思，只要从你的意思。遭受极大悲伤与苦痛，为我而流下暴血。哦，奇妙而惊人的救主耶稣的大爱，哦，奇妙而惊人的救主拯救我的那慈爱，他亲自担当了我所有的苦痛与罪的重担。在哥哥他山，主为我钉死在十字架，因主的救赎，我看见荣耀中的主的面容。我要一生一世赞美主，赞美主极大的爱。哦，奇妙而惊人的救主耶稣的大爱，哦，奇妙惊人的拯救我的大慈爱，哦，奇妙惊人，哦，奇妙惊人，永远赞美你。哦，奇妙惊人，赞美主极大的爱，赞美主极大的爱。奇妙惊人，主的大爱，我常与你们同在，倾听你们的呼求，擦去你们眼角的泪滴，安抚慰藉你们的心灵，你们是我以血价赎买的灵魂，我岂能不珍惜？你们为我的名受苦，我也同受。你们的喜乐就是我的喜乐，那逼迫你们的就是逼迫我。耶稣基督的使徒我彼得看到了主的苦难和复活，虽然有的人没有看到主，但我们却都体验到了主的爱。即便在任何艰难困苦中，我们都不能忘记主的爱。感谢能为将来我们所得到的荣耀而喜乐。
이것이바로这就是믿음이며信心곧是영혼의灵魂得救구원을받는것이지요베드로님彼得罗马的迫害더심해지고越来越严重우린이제어떻게해야하죠我们最后该怎么办그들이우리를핍박한다할지라도即使他们逼迫我们我们주님의사랑으로也要以主的爱그들을사랑해야爱他们주님께서는말씀하셨습니다因为主说내이웃을要爱人내몸과같이사랑하라고말이지요저들이우리를죽이려한다可他们要杀我们전너무무서워요我感到非常害怕무서워하지말아요不要害怕能为主的名殉道是多么荣耀的事啊全知全能的神为何允许我们受这些试炼呢主说马上身体不能杀灵魂的不要怕他们我们定能与主一同复活所以不要害怕我相信主与我们的约言天国的荣耀他受的苦难他流的眼泪都是为了我们我们更要广传主的爱我不能忘记父那深深的爱他为了赦免我赐下生命背负我的十字架爬上的哥哥他山坡是他向着我的爱我看到了那猩红的十字架是为了赦免我留下的爱是望着我留下的饶恕怜悯的眼泪是他向着我的爱他为了我们献出他一生他为了我们甘心痛苦受死他为了我们登上各个他山他为了无知的我们他为了我们献出他一生他为了我们甘心痛苦受死他为了我们登上各个他山他为了无知的我们我找到了我生活的理由就是把我的一生献于主就像他为我把一切都给了我我要把我的一生献于主为了主他为了我们献出他一生他为了我们甘心痛苦受死他为了我们流尽水与宝血他为了无知的我们为了我这样的罪人
스쳐가는轻轻掠过风소리였을뿐인데风声细雨微微吹拂그소리에那个风声等候我主내마음我心专注주님이신가可是你来我的恩主정막한밤이되어寂静沉沉주에대한생각에入夜更深한없이밀려드는그리움과지난날을생각하니눈물이泪流满面떨어지는내我的眼泪落下来그사랑생각하니每当想起那慈爱我泪流不止无论我在哪里无论在做什么我心里只想念我主恩主眼泪中流溢的爱是那爱使我得到拯救他的泪他的爱救了我彼得我的眼泪落下来每当想起那慈爱我泪流不止无论我在哪里无论在做什么主心里我心里只想念我主恩主的眼泪中流溢的那爱是那爱使我得到拯救主与我同在时我彼得若是成就了现在的心境主的眼泪我定会擦净非常想念与主同在的时候하늘나는새들을보아라你们看那天上的飞鸟也不种也不收也不积蓄在仓里你们的天父尚且养活它你想野地的百合花怎么长起来它不劳苦也不纺线然而我告诉你们就是所罗门及荣华的时候他所穿戴的还不如这花一朵呢所以不要忧虑说吃什么喝什么穿什么你们需用的这一切东西你们的天父是知道的你们要先求他的国和他的义这些东西都要加给你们了耶稣的话触及了我的心可不是吗与其他的律法学者是无法比拟的他究竟是什么人呢他的话甘甜如蜜还想再听快跟上去我总是孤独一人我的这病痛感到非常羞耻丢人无人能治也无法向任何人诉说
我的拯救者，我的医治者，他在那里。那边，那一位，我只要到他那里，我就会得治。我想活下去。摸我的是谁？夫子，众人拥拥挤挤，紧靠着你，大家都想来到主面前，挤来挤去，有能力从我身上出去了。主啊，是我摸了您，我也想得治。血止住了，不流血了。主啊，我的血肉病治好了。女儿，你的信救了你，平平安安地回去吧。得蒙救恩喜乐的众灵魂，得蒙医治的灵魂，脸上洋溢着笑容，在证明主的慈爱。得蒙救恩喜乐的众灵魂，得蒙医治的灵魂，脸上洋溢着笑容，在证明主的慈爱。得蒙救恩喜乐的众灵魂，得蒙医治的灵魂，脸上洋溢着笑容，在证明主的慈爱。天国的福音，八福的宝训，愿天上的盼望充满在心间。这恳切的期盼，恩主的慈爱，他的心怀融入其中，无法忘记的圣功，无法忘记的圣功，无法忘记的宝贵的主耶稣的圣功。见了耶稣所做的事，很多犹太人信了他。耶稣行了叫死人复活的神迹之后，众祭司长更想除掉耶稣。내마음이我心里甚是忧伤，几乎要死。你们在这里等候，和我一同警醒。
아버지. 아바, 父啊。아버지의뜻이있어照父的旨意。이아들을이곳에보내셨고被差遣到这里。이제现在아버지의섭리하신때가正是锁定的时候。다되었나이다여러해동안这些年아버지의마음이将父的心怀이땅의영혼들에게向这地上的众灵魂进献때론有时눈에눈물眼泪夺眶而流때론有时입가에웃음이지어졌으며漫过嘴边때론有时아버지생각에沉浸在对父的思念그리움이사무쳤나이다아버지成就父荣美旨意的时刻渐渐将至아버지요아바父啊이잔을求你내게서옮기시옵소서将这杯撤去그러나然而나의원대로不要从我的意思아버지요只要从你的意思하옵소서라비요라비저자가예수다잡아라他就是耶稣拿住他가련한유다야可怜的犹大너의행하는이엄청난你行了如此可怕之事견딜수없음이되리니你便遭不堪忍受之苦차라리나지않았다면你不生在世上倒好너의마지막모습你最后的样子내가슴을我痛没能过我连心如刀绞빌라도총독님比拉多巡抚这人迷惑国民禁止纳税给撒该并说自己是基督是王
就是耶稣吗？为什么带到我这里来？你们王耶稣，我怎么办他呢？他就是耶稣吗？为什么带到我这里来？你们的王耶稣，我怎么办他呢？他不能做我们的王，把他处死，钉十字架。他做了恶事吗？把他钉十字架。他犯了该死的罪吗？把他钉十字架。称为基督的耶稣，钉他十字架，我怎么办他呢？把耶稣带过来。你们告这人是为什么事呢？钉十字架，钉他十字架。你是犹太人的王吗？你说的是。这人诱惑国民，说拆毁神的殿，三日就能建造起来。我再问你一遍，你是犹太人的王吗？我查不出他有什么罪来。耶稣有什么罪？他没有罪。愤恨的群众的呐喊说，把耶稣杀了。该如何处置耶稣？他究竟有什么罪？罪不在我，这是你们想要的。流着一人的血，罪不在我，你们承担吧。你们承担吧，归到我们和子孙身上，你们都承担吧。把他钉十字架，带走钉他十字架。你是犹太人的王吗？恭喜犹太人的王啊！
主走过的这条路。十字架苦难之路，望着走在前的主，正是慈爱的彰显。涌在心头的悲伤，流淌不止的泪，无尽的悲伤，不住的泪，止不住的泪，那下落的声声脆响，使我胸膛震裂的沉下，那下落的声声脆响，使我胸膛震裂的沉下，那就是他爱的确据。父啊。
赦免他们，因为他们所做的他们不晓得。我实在告诉你，今日你要同我在乐园里了。母亲，看你的儿子，看你的母亲。伊利，伊利，拉玛撒巴各大尼。阿爸父，您看，他们都是我所深爱的，他们都在为我哭，他们各自都有使命在肩，将要成就父的旨意。求父纪念他们。我的主啊，为了将主的容颜深深印在我心中，主不在的日子，我一天也活不下去。没有主，我活不下去。我彼得流着无尽的泪水，实在看不下去。在主面前，我无法站立。要他来遭受那极大痛苦，竟要默默承受。我主是我的爱，成为我的全部，成为我的一切。亲爱的，我的主啊，因那慈爱，不禁流下眼泪。你为什么在那地方？只有无尽的泪水相伴。诚如死人一般的我，慈爱的主，向我伸出温暖的手。没有恩主，我无法活下去，我无法活下去。我的爱，我的主，我的爱，我的主，我的主。我渴了。Hero.
成了。父啊，我将我的灵魂交在你手里。在各个他山上，屋里是这宝架，这羞辱，这痛苦记号。在此，真神爱子为众罪人定死。这十架为我最爱至宝。我高声称颂主十架，直到在主台前见父面。我一生要背负主十架，十字架可换取公义冠冕。
落下来，每当想起那次爱，我泪流不止。就算与主同死，我也不会不认主，多次这样向主告白。最终我竟然不敢承认主，成不敢认主的我，背弃恩主的我，在李伯湖当中，我看到了恩主那慈爱的目光。泪水模糊我的眼帘，恩主他慈爱的心怀，流淌的泪水之中映照着慈爱的主。那路是拯救灵魂、重获新生、得救之路。泪水模糊我的眼帘，恩主他慈爱的心怀，流淌的泪水之中映照着慈爱的主。流淌的泪水，拯救灵魂的我的主，主啊。没有比他更宝贵，我曾尽心尽力服侍他，比我的灵魂更宝贵。主啊，主啊，母亲，我们一起去为主告由吧。眼泪滂沱，我该如何？我满心的伤与悲，我该如何？我心爱的恩主啊，我脚步迈向坟墓，此刻我不知是否活着，我不知要去往什么地方，主，我的全部，我的脚步迈向他的坟墓，玛利亚，玛利亚，石门是开着的，主的身体不见了，主在哪里？主啊，主啊，主不见了，
主不见了，这是怎么回事？是谁挪走了？我的主到底在哪里？主啊，主啊，我主啊，我心爱的主啊，没有主我活不下去。主啊，我主啊，我心爱的主啊，我心爱的主啊，没有主我活不下去。玛利亚呀，玛利亚，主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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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成了你，这是我的主吗？나를만지지말라，不要摸我，내가아직，因为我还没有升上去见我的父。没有恩主在我身边，我活不下去。如今不要离我而去。主啊，你在哪里？让我也一同去。我悦纳了你浓郁的爱的馨香，现在往门徒们那里去，告诉他们我复活了。直到我再来接你的那日，嘱托你的使命，愿你好好担当。主复活了，我们的主复活了，主复活了，主复活了。主显现在我们眼前，主复活了，主复活了，主复活了，主显现在我们眼前，主复活了。你们要记住，人子必须被交在罪人手里，钉在十字架上，第三日复活。主耶稣复活，主耶稣复活，主显现在我们眼前。主耶稣，他复活了。敬拜赞美复活的救主，敬拜赞美复活的主，一起赞美主耶稣。主从死里复活，成为初熟之果，照着话语成就的主复活了。在我们眼前显现，主耶稣复活，复活，主复活升天。主从死里复活，成为初熟之果，照着话语成就的主复活，在我们眼前显现。主耶稣复活，复活，主复活升天。当圣灵降临在你们身上，在全地和撒玛利亚，直到地极。
做我的见证。我敬拜赞美复活的救主，我敬拜赞美他复活的主，一起赞美主耶稣。我敬拜赞美他复活的主，それは命与える救いの